师来是高雄师范大学的李彦佩，那很感恩就是有这么好的因缘，就是让外公外婆可以让我加入慈亲，然后外公外婆也教了我很多示威仪啊、龙口含珠、凤头饮水。我自细汉就伫这足济大家庭内底，啊享受诶大家足济恩惠。我细汉的时阵，我的妈妈朱延伦校长，伊所有的活动，伊拢爱甲我报名。啊，高中了后，我就是因为我家己挂因缘，我的业力的关系，所以有挂走进去。啊，后来上人慈悲。啊，上主师父发生关怀，周围发生甲我关怀，我煞走入去正道，所以我有阁有继续参加慈亲的活动。做工课因缘，我旧年我较转来高雄，啊，我着碰到雅纯师姐、维扬师兄这对菩萨眷属，然后因为他们的承担，就让我回来，我才有这个慈济大家庭的怀抱。让我重新在这里贡献我的心力，感恩四宫上人创立这个慈济世界，让我们有善法，真实善法可以依循，然后感恩大家，有做慈济的人生圆满丰富，真好，感恩上人，福、善、智慧你都有传呢，这样一代一代啦，叫做。以善传家，慈济已经是56年了啦。看到了人啊，从小而大，家庭一代一代的增长传，所以会感觉很有福，福。在增加福，代代增传呐、啊，这就是咱台湾。台湾很有福，50多年来啦，每一位慈济人是有增无减，因为大家的亲近啊，认同慈济，所以慈济呢。一路走过来，回过头看过去，已经踏过来，前面的已经很远了。回过头正面呐，要看了，我们还有很远的目标，所以我们还要精进，往前前进。后面的路啦，咱行过来啦，该种的树啦，从不种子、树苗，树大了，所以呢，那一排排的树，菩提树成林了啦，叫做菩提林。所以这样，我常常都说，菩萨招生啊，的确，菩萨可以呢，呵护了我们大地，而且呢，可以安抚了很多的人间苦难人，是啊。严苦众生，救济苦难众生，这就是佛陀教托给我们的使命。天下呢，有多少人间呐、遗憾的事情偏多啊！最令人担心的是气候变迁。天地的威力之强啊，人的力量如何能胜过天地的威力呢？是不可能啊。不过呢，我们有一份的福，人人造福，福气的这。
天气地气啦，人造福气，咱人啊会当做黄金刚，这种人人啊方向一个共同好事好人，这好人好事那就会制造天地人间啊和气的好人间，这就是佛陀来人间他要教导我们啊在天地之间啊如何生活，要安怎生生啊，不是老母生的生，是咱生活的生，教导我们啊既生来人间我们要如何活，活得呢好价值。所以最近我都说盘点自己生命的价值，现在我也要跟各位菩萨我们呢静下来好好盘点自己生命的价值。我自己也是时常在盘点自己，我到底这一生我的生命呢是对人间有益的事多呢，或者是我有没有对人间有损害呢？利益跟损害放在天平里，到底好事多呢或是坏事多，自己反省一下，感觉好在坏事从小就记忆中啊找不出了，在我的自己的生命中有什么坏事，从小从幼小的时候人人啊都称我有孝，啊，这样又好哦。所以呢，从小到大，到了长大了，人生的方向能我自己，自己呢方向站好，对准，一路走过来，都不是了善，一直到了因缘际遇。出家有因缘啊就不断不断了来呼吁哦，呼吁人人行善，因为呢要天地人啊和顺啊才能真正的人间平安，所以天天都在呼吁的赋予人人啊好好的顾好守好自己生命的方针，总是呢人人啊可以呢大家市容工商大家人去做，但是呢我要有志业好做，我也要一起做好事啊，我也要跟慈济人投入啊来去利益人群，这呢就是发挥生命的价值，我们的生命不要让它闲着没事空过日子，时间总是很快速的过去，时间可以成就一切，好事会不断累积，菩萨们啊爱的能量是我们大家互相勉励，一个人做
做不起什么好事，何况呢，我们要开了大大的道，远远的路，还要呢平坦的道路，一定要人多，人多了，路才开会长啦，才空会大啦，才能呢引导更多人进来，而且代代相传。阿太呀，去当尊做诶，阿祖啦，安尼接落去，老爸呢安尼做，子孙就这样的一代一代的流传下去，以善传家，能这样啊，我们的人间社会啊，就是有福的，造福人间。